红的饮料就是蜂蜜柠檬，柠檬加上蜂蜜，酸酸甜甜。但蜂蜜不是加越多越好，蜂蜜也是属于精制糖的一种。20克的蜂蜜，热量60大卡，等同于3颗方糖。蜂蜜其实也是精制糖的一种，蜂蜜喝吃太多，其实也会造成身体的负担，很容易吸收，造成肥胖。一天蜂蜜吃超过50cc， 就会超过一天精制糖摄取热量的上限。挤出来的柠檬汁大概40克到50克，蜂蜜大概就会用50克。一杯蜂蜜柠檬饮料可能就会超标。蜂蜜里头含有少量矿物质和叶酸，营养成分没有想象中的高。民众不要对蜂蜜柠檬有迷思，以免喝太多造成肥胖。大爱新闻，江丽君、王光辉，台中报道。